这套剑帽是私人定制的。好了，上车了，太大了，装不进去。但是还是想看看全部装好后是什么效果。直接加快速度推进给大家看吧。未来的路就在脚下，不要悲伤，不要害怕，充满信心，期盼着明天。新的风暴已经出现，怎么能够剩下的3个是装不上去了，所以小伙伴们买剑帽的话也要注意哦。